看看俺妈做的这剁椒面好不好？得劲儿，再吃一瓣蒜。妈，这几个吃啥饭？吃啥饭？你这啥？这啥？这是辣椒，我能不认识不？那你没看错，就是个辣椒。这辣椒那辣，这咋吃？咋吃？我跟你说吧，今个给你做个剁椒面吃。哎呦，我的个妈妈嘞！哪管，这剁椒面香辣可口，好吃的很。做好了，这你吃不够。走，咱先用和面去，盆里边倒上面粉，放点盐，增加它的筋性，加清水和面，先拌成这样的面絮。哎，这就是面嘟噜是不？是的，再和成面团。面和好了，放到小2分钟，中间拿出来再揉2分。面醒好了，分成剂子，再搓成长条，再切成小剂子，再搓成长条。做好了，上面刷上油，再把它盘子里。再刷上熟油，刷上油养面，等会儿拉面的时候拉不断，是了完吧？是的。哎，盖上保鲜膜，醒面1个小时，再切点青红椒，再做成馍，里边再放点葱姜蒜，里边放点盐，再放一勺五香粉，再用粉的拌匀，再浇上点油。咦，香味出来了哈！咱这剁椒面做好了，面醒好了，盘在手上，拉面条。锅里水开了，下面条。我也试试啊。好了，下锅。再放一把青菜，面条煮好了，捞到碗里。里边放上豆芽，再放2个鸡蛋，再放点盐，放一勺酱油，再放2勺香醋，再放2勺剁椒酱，放一勺辣椒油，用筷子拌匀。吃饭了，看看俺妈做的这剁椒面好不好？得劲儿，再吃一瓣蒜。咦，漂亮！俺那你做这剁椒面太好吃了，太香了。想多吃点，再舀一碗呢。哥这剁椒面好吃的很，我都吃不够。吃不够再舀一碗。照脸上大脸妈都在这吃，是不？你高着吃，4盖都得吃。就是这个面不哪好吃，那可不是吗？